这个议会有讨论担起团环管理驻地条例修正，嘛厘清市府各局处的业务环节。其中，警察局就是爱针对团环所卖商品加行为，一旦有涉嫌违法，进行安检加稽查。对此议员蔡淑慧除了关心警方执法时爱顾虑团商的感受，嘛希望尽力调动人力来协助。不过，警察局长林悠悠因为佮爱增加远景野外工作。如果这一条如果有通过的话，以警察局的执法来说，你觉得可以因应吗？当然了，这是等于增加我们额外的工作了。是。如果是真的为治安上的需求，我们全力协助是没有问题的。是因为台南市的摊商事实上很多。对。所以如果说这个修正条款在我们二读会有人基于支持我们警察局来做这件事，我不知道我们的警力调动上会不会有困难。那个我们已经很忙了啦，非常非常忙了。如果再加这项工作，真的做不来。所以你觉得我们议员的提案是不要考虑到我们警察局的工作量咯？当然，它也是为了我们整体这个，就是希望说摊商在摆设东西的时候，不要有一些违法的物件出来。当然，我们基于这我们维护治安的立场，如果需要，我们是全力帮忙是没问题的。所以这个部分虽然我们的那个自治条例是没有通过，但是我们还是希望我们局长针对这个部分，如果我们警力许可之下，也能够去协助一下，让所有去逛摊商的消费者能够不受这些违法的物品所污染啊，好不好？这个部分还是拜托局长。但是在执法的过程当中，我觉得局长还是要去注意到摊商他们的内心的感觉，他们会觉得有时候我们警察如果执法过当，会感动这因是不法分子，是想查到的话，我感觉对因来讲嘛是一种伤害啦吼。议会法规委员会最后审查该条文修正案，针对团环无经过主管机关许可、无合法申请，将提高处罚到1万以上10万以下罚金。台南新闻，阮及林英庚采访报道。